打鼾无小事，危害多多需重视。现在发现有20多种疾病会引起打鼾，反过来打鼾会引起一些像脑血管病、心血管病。儿童打鼾竟然还能影响面容。7、8岁的小女孩到我们来进行治疗，她是鼻炎的问题，完了打鼾，晚上睡觉张嘴呼吸，她上嘴唇是撅着，然后上面牙呲在外头。长期打鼾毁健康，睡前禁忌要记牢。打鼾他们说嘛，它肌肉放松以后，气道狭窄，造成打鼾。这种镇静跟安眠药呢，它能够使得肌肉更加放松。所以说它会加重这种打鼾这种症状。特邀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同仁医院针灸科主任医师杨威告诉您，打鼾是种病。健康饮食，饮食养生会为您奉上一道色香味俱全的地三鲜。精彩马上开始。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您收看由可口可乐特约赞助的饮食养生会。每天我们都谈论这个病但是有一件事儿我就一直拿不准，它算是病呢，还是一个很自然的现象，就是没什么大碍的一个现象。你说，就是打呼噜。打呼噜，我觉得还好吧。日常生活当中，好多人都打呼噜。我原来也打呼噜，不过好像我现在不打呼噜。不过我觉得打呼噜是病。您觉得是病？因为我还有这样一个。你像我的一个前辈，他们老夫老妻，岁数大了嘛，先生老打呼噜，后来说怕影响睡眠，说干脆2个人就分开房间住吧。结果分开半个月之后，有一天这个妻子看着这个先生的门呢虚掩着，该醒了他还没醒，他就说：“哎呀，他平常睡眠就不好，没醒就不叫他吧。”结果妻子就出去买菜呀、晨练呐，回来就快9点了。结果回来一看呢，看先生还没醒。然后他推门再进去一看，叫他怎么扒拉都不行了，一摸身上都凉了。人一听挺揪心的，挺揪心的。对，我以前嘛，我都把打呼噜当成一个笑谈哈，而且呢，印象当中这个打呼噜的大多数就是比较胖，老年人啊，壮汉，男性，对，所以感觉呢。不是病，但是您这么一说哈，它还是会有生命危险的，对。那咱们还是有请专家吧。我觉得这也是一个课题需要解决的，因为很多人都会有这样的困扰。我们和专家一起来探讨关于打鼾的这个问题。今天请到的专家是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同仁医院针灸科主任医师杨威老师，有请杨老师。杨威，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同仁医院针灸科主任医师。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碰碰、著名主持人张悦、饮食顾问刘钊。您听我们七嘴八舌的讨论哈，就感觉你看我们就有不同的观点，觉得打呼噜挺自然的嘛，我都没觉得是特别严重的事儿。但是经过张老师这个案例一提醒，觉得哎呦。挺惊悚的哈，挺恐怖的，打鼾就可能造成生命的危险。对，有这种情况。这个打鼾呢，我们平常就说打呼噜。从这个医学角度来看呢，这个打呼噜它分三个部分啊。就一般我们平常说打鼾啊，就是正常人，你看平常有时候疲劳了啊，累了一点，或者是这种睡眠姿势不太好啊，比较平稳，声音比较小，这个我们说是打鼾。另外呢，还有一部分患者他是打鼾那个声音呢非常响。对，这个响度啊，大概有超过有个60分贝以上，噪音，而且呢，它就是妨碍这个我们正常呼吸的时候这种气体交换，这个60分贝，大家知道什么概念吗？60分贝，我们现在这个能行吗？一般我们正常说话是40到60分贝。哦，就跟我们说话的声音差不多大了，比我们说话声要大，还要大一点，跟喊一样嘛。对，它能达到70甚至达到80分贝。这种情况我们叫鼾症。鼾症。另外，在这个有鼾症病人当中，有5%的在睡眠过程当中有这种呼吸暂停，它影响就是有憋气的现象，他打呼噜打一打以后就一下憋住了。不呼吸了。对，我先生就有这种状况，有的时候因为老听一些健康讲座哈，我就有睡觉的时候就留意他的呼吸，因为他鼾声就比较大。然后有2次呢，我就发现
他突然间打着打着吧，打得特别来劲的时候，对，停顿，打了一下停半天不打顿对，半天不打。我就哎，我就下意识的摸摸，我看他还喘不喘气，就不喘气了。然后我很害怕，大概我想不能超过半分钟，超过半分钟可能就会有问题了。然后就20多秒的时候，就赶紧给他推醒了。对，确实那个时候是不打对，不喘这种气了。这种病人就叫我们在临床叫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这就是很他换危险了。个姿势就好了。这就很危险了。这种。可是我有一个疑问，今天一来，宋老师说打鼾列为我们今天的话题，然后张老师说有一个这么严重的事件，可是，在我们平常人的印象当中，打鼾不是证明这人睡得香吗？你看小孩睡觉不都打鼾吗？他说睡得好啊。他这个儿童打鼾呢，他为什么小时候容易打小呼噜呢？儿童他这个就是他这种咽部的那种扁桃体和腺样体。就比成年人要肥大，他在发育过程当中，这属于正常的。随着年龄增长，一般到6岁以后，到10岁左右，他这个腺体就会萎缩的，就是正常不打呼噜了。但是他如果说这种腺样体或者扁桃体，它经过外界的这种炎症感染了或者其他一些原因引起的，它肿胀了，就会导致这种情况比较严重。而且再有些儿童是鼻炎。鼻炎以后他的通气差了，它也会导致打呼噜，这也是不正常的。所以打呼噜不代表睡得香，那不代表睡得香，而且是有可能是有隐藏的很危险的一些因素。刚才杨老师也提到说，第二种情况影响这个气体交换，实际上二氧化碳排出，氧气进来，就是这种交换就会受到影响，那不就是氧气进不来了吗？对，氧气进不来以后，他体内缺氧。就是首先大脑缺氧，然后呢血液里缺氧，这样就会引起很多种疾病，对心脏、对脑血管、对肺脏、对全身的其他器官都会造成很大的伤害。时间长了以后，长期的这种慢性缺氧会导致高血压冠心病、心梗还有一些就是心律不齐等等的。另外还有一些病人如果睡不踏实的话，他老反复醒的话，可能有些说梦话呀、梦游还有就是这个尿频。夜里头尿频都会导致这种情况，时间长了以后，对肾功能也会造成影响。对，您说到这个心梗呢，我们正好这还有一个新闻报道的这个案例，说的是一个患者，他38岁，身体平常感觉非常健康，但是却突发心肌梗死，经过抢救，所幸生还了。那医生呢，在这个查找导致他出现心肌梗死的这个病因的时候呢，居然发现了一个可能出乎所有人意料的这个结果。说是由于常年打鼾造成的心梗，是吗？对，他长期缺氧，慢慢等于这种积累到一定程度以后，他就一下就反映出来了。这还是抢救及时，如果抢救不及时的话，肯定就会有猝死这种情况。我们身边有这种情况的，晚上睡觉，早上起来以后就突然就一下就已经凉了，而且都是一种青壮年的时候。但是您像张老师，他平常做这个健康的节目积累的经验比较丰富。然后呢，看到自己的那个丈夫呢，这个打鼾可能有问题，然后就观察一下看一看。但是生活当中有几个像张老师这样，你看又有耐心又有机智，又知道这些养生知识的很少，所以很少。真的，我们需要提醒电视机前的观众就是我们如何来判定，这个打呼噜就是一种很严重的病了，怎么样才能表现上一眼就能看出来呢？这种鼾症呢，我们作为一种病症的时候呢，它这个打鼾就刚才说的是的，一个声音比较大，在它有这个停顿的这种情况。这种停顿一般来说，我们说这个呼吸要暂停了10秒以上，就属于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里的一个传达。脑子缺氧以后，它自动大脑就会发出一个指令，唤醒，就你暂时把你就会催醒你，醒的时候你就会长出一口气，然后呢又恢复你的呼吸了，然后就把打鼾停止了。过一会儿你睡着以后，它又开始下一个周期，容易导致这种情况。能不能这样？其实我们做这个节目应该先录几种这个鼾声，然后让杨老师判定一下。既然没做这个，我们刘钊咱们俩尝试一下，学一学，然后呢让杨老师判定一下这个是不是有问题。我先来学一种，我觉得可能是属于比较普通的我还觉得这个
比较正常。哎这是正常的鼾声。我感觉对是这个可以是吧？这个还可以，均匀的对嗯对，嗯均匀，而且它没有那种它连续的，对对声音比较小，嗯而且它没有憋气那种感觉，嗯而且嘴不是张得很大，还有的我就因为离着远就能听见，就像交响乐似的。哇，那可响了。声音得比这个大是吧？对是啥？嗯，对，这就是这个是比较一般严重的鼾比较声了是吧？胖的好像是男士，应该是这样的。而且它还有像如果有憋气的，还有憋气的这种，哎呦，这打一打就憋气不，还得憋就不打了，不打过一会儿以后就啊憋一会儿，就比方打了。很大一声，一口气叹出来了，好像我先生是这种的，嗯但是声音比您这还大还。大。根据杨老师的这个判定的这个依据呢，首先是节奏的变化是优选的，它是排在第一位的，然后才是力度的，音量是不是最重要的？音量也是还是也是很重要的，对但是节奏更重要，因为它有憋气嘛，有对憋气停顿嘛。我们看一下，有误区，只有胖人才打鼾。第二，轻度打鼾不用重视。第三，只有累了才会打鼾。第四，打鼾的声音越响并越重。既然说是误区了，就请杨老师逐条来批驳一下吧。只有胖人才打鼾，这个是不对的啊。相对来说，胖人可能多一些，因为胖人他这个咽喉部的脂肪比较多。哦，这胖长的咽喉对脂肪都多啊。他这个打鼾呢，真是受主要歧视啊胖子主要是气流呢通过咽喉部。咽喉部如果狭窄，它气道狭窄以后，然后气流通过以后，它产生一种就是震动，引起那种共振，然后就发出声音来。所以它如果说咽喉部有问题，它那些组织，比方这种软腭、悬雍垂，还有扁桃体，还有舌根，这些软组织如果有肿胀，如果你要再稍微胖一些的话呢，它加重了这种气道的这种阻塞，所以导致胖人容易导致这种打鼾。但是第二条和第四条，我觉得从本质上有这个相通的地方，其实都是说音量的问题。因为在这个轻度打鼾的时候呢，因为它也是会引起这个体内缺氧，长期这种慢性缺氧的话，会导致一些疾病，所以也是还要重视起来。在平常，当然这可以不看医生不用到医院去看去，但是你平时呢，你要在生活当中一些生活习惯你要进行改变，然后呢，就是能够减轻这种打鼾的这种程度。这是轻度打鼾也是要重视起来的。但是重视看改变这个很难，因为这个鼾声要让别人来证明，是吧？因为自己是听不到的。有一个判断指标，就是说，如果你要是打鼾比较严重的话，你第二天早上睡醒了以后，你身上非常疲乏，不解乏。因为你打鼾的话，你势必要影响你的睡眠。那第三条呢，就是说只有累才会打鼾，这个当然这是错的哈。但是不是累了以后会加重这个症状？对，累了以后可能会加重。累了以后，因为他睡眠的时候，他可能就是代偿性的要恢复疲劳，可能这肌肉更加放松。这会有可能。打鼾是一种普遍存在的睡眠现象，目前大多数人认为这是司空见惯的，而不以为然。还有人把打呼噜看成睡得香的表现，其实打呼噜也是健康的大敌之一。睡眠时，由于打呼噜使呼吸反复暂停，造成大脑、血液严重缺氧。若长期患有这种慢性缺氧，则会诱发高血压、冠心病、心肌梗死、心律不齐等疾病。且长期睡眠不好，会导致患者出现说梦话、梦游、尿频等症状，甚至还会影响肾功能。我们来归纳和梳理一下关于这个打鼾它身体因素到底是因为什么。第一，扁桃体、软腭和舌体的肥大；第二是身体肥胖；第三条呢就是呼吸道、鼻咽部、颌部有生理性的异常；第四条心血管疾病；第五是呼吸暂停。这个呼吸暂停不应该是打鼾最后造成的结果吗？对啊，呼吸暂停会加重这种鼾症的这种打鼾，打鼾也会导致呼吸暂停，它是这种互为因果。你像这打鼾现在发现有20多种疾病会引起打鼾，反过来打鼾它又会加重，会引起一些像脑血管病、心血管病。比如说第三条，我就特别没理解的，鼻咽部的生理性异常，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异常呢？
鼻中隔弯曲，哦，还有鼻息肉，有些人可能就是那个鼻甲肥大，对对鼻甲肥大，它这气的通道受阻了。那这一部分如果打鼾很严重的话，是不是手术治疗就很容易？这种鼻部的，如果说有一些这个异常、生理异常的话，可以做手术，相对好一些。对对对，哎而且术后的效果还不错。你看对我的那个外孙子，就是在咱们同仁医院做的腺样体肥大。当时看片子的时候，大夫说他这个呼吸的正常的通道已经被堵了4/5了。哦，你看看，就所以他晚上睡觉经常是用口呼吸，然后呢，小孩的鼾声呢，就是比平常的别的小孩都大。所以做了之后，我觉得还可以，对，挺好的。那我们再归纳一下，打鼾、打呼噜都有哪些危害？第一种，我们先看女性，面色萎黄、皮肤粗糙、肥胖、臃肿、口臭、口苦、月经不调等等。您刚才说的是打鼾会可能有一点点什么缺氧啊，是什么？就脑子不太好使，那关这些有什么事儿？它这个缺氧，它是全身缺氧，嗯，脑部缺氧，而且是血液缺氧，它产生那种低氧血症。这种低氧血症，它会造成各种器官的受影响，而且会直接导致内分泌失调。那么第二个呢，儿童打鼾，夜间睡不好，白天精神差、食欲差、生长滞后等等。你看打鼾，真的是打鼾无小事啊，最后都会影响整个的这个生长发育了。你看我看到这条的时候，我就逐条的对号入座。那个夜间睡眠不好，有一点感觉，我的大外孙子。但是白天呢，我觉得因为小孩嘛，小男孩还是那么活蹦乱跳，到处跑啊，到处就没感觉他精神差。但是食欲差、生长滞后，这个确实是我的那个。就一直不爱吃嘛，是吧？他说他最大的愿望是不吃饭。然后呢，他真的孩子了，对他真的比同龄人矮那么2-3厘米。就生长之后嘛，可能所以可见打鼾的危害有多大，对吧？而且我觉得小朋友要是打鼾的话，他过度打鼾可能还会影响他的面容，对，是吧？容易出现腺样体面容。他因为过度的张口呼吸嘛，小孩子那个颌骨、面部它发育比较快。咱们成年人定型了，小孩子还在发育，他要是晚上睡觉老张口呼吸的话，人家的宝宝可能将来还长得不漂亮呢。所以您那手术做的很及时。哎呦，这大事儿啊！我们那个有这种病人。7、8岁小女孩到我们来进行治疗，她是鼻炎的问题，完了打鼾，晚上睡觉张嘴呼吸，然后她的面容就是非常典型面容，她上嘴唇是撅着，然后上面牙呲在外头，而且整个面部就是表情不是那么很丰富的那种。因为她这个面颌部它是处于发育状态，长期张嘴呼吸就影响她的发育。这个我倒没想到，我是怕孩子，我和我女儿都是怕孩子这个睡眠不好，给她做了手术之后。现在就是差不多快1年了，现在好多了的。那我觉得无论是刘钊还是杨老师，对这一段的说明，我们在这个儿童打鼾它的危害当中，应该补充上一条，它可能会殃及整个面部的这个发育哈，这可能是众多家长特别在意的一条。我们希望每一个宝宝成长的过程当中越长越漂亮，别因为这个打鼾的问题，最后这个面容出现这个缺陷啊。那我们再说一下男性的打鼾，为什么就没有归纳说你跟女性一样这个萎黄啊、粗糙这样的都没说，就说头昏、头痛、失眠健忘、焦虑啊、免疫力差等等，是表现的方式不一样吗？还是就不同性别的人关注的重点不一样？我觉得关注重点不一样吧。那实际上可能影响是一样的，男性更注意，哎，我头疼了，就是昏昏沉沉的，我就没在意这个面容黄了，这个皮肤糙了，可能女性更在意的是这些。那么而且还有一个挺有意思的现象，比如说有的老人在看电视的时候，他坐在躺椅上啊，他就睡着了。睡着了之后呢，人说：“哎，你醒醒醒醒，要不我们把电视关了吧？”他说：“我没睡着啊，我在这个看着电视呢。”什么没睡着？你都打鼾了。我经常这么跟我外婆说。对，他睡眠比较浅，而且的话，他是从心理学角度考虑呢，这个打鼾就是对外界一些干扰的一些反应。所以说他们在心理学上说呢，如果你要是说能够减轻打鼾，你最好在睡眠时候呢，就是做一个安静的一个环境下。不要听电视，不要看电视，也不要听音乐，这样的话，它影响他的睡眠，而且它会导致他打鼾。他自己不知道，他睡眠很浅，
但它实际它是在打鼾。除了改变外部环境，还有其他的什么方法吗？当时我去治打鼾的时候，医生就跟我说，减肥唯一的办法。对，减肥，再一个保证睡眠姿势正确，那姿势不能保证。应该是那是不受控制的啊，大夫，我把自己绑起来。哎，也可以改变。他们说有的人就是为了让自己侧着睡觉吧，就找了一个皮球绑到这个后腰上，因为你一正过来，那皮球就硌他了，他就不得不侧着睡觉了。对，采取这个办法，就是把那个人说把睡衣后面缝一口袋，对，放一个，比方说网球啊，或者小孩那小皮球啊，他只要一平躺着，马上就硌他就会起来，他就会就侧这样能够好一些。我们最后归纳一下，有这样的几条建议哈，希望大家能够把这个打鼾的这个坏习惯也是病，能够尽早的根除。第一，先要减肥，胖人打鼾是瘦人的3倍，你不要那个做手势，你又不是胖人。对，我只是有点丰满。第二，忌酒，戒烟。哎，对，你看烟酒真是助纣为虐的东西，是吧？对。那第三呢，打鼾严重者，床垫不应太软，最好是睡硬板床。治腰也治打鼾哦。那第四，枕头不宜过高，厚度以单侧肩宽为宜，所以不见得是高枕无忧。第五呢是采取侧卧睡眠的方式。我觉得张老师说你说这个背个球，我觉得这个也挺强制性的，觉得睡眠不自由了。对呀，我要是翻过来，球就把我硌醒了。但是你看这个自由和这个生命比起来，当然是生命更重要了。我就睡眠不老实，如果要是绑一个球的话，一翻又醒了，一翻又醒了，我就希望我怎么翻折腾都没事儿哈，就是让我睡得自由一些，可能更好。不同的人可能会有不同的选择。那第6条呢，睡前禁止服用镇静、安眠等等药物。不是让他，比如说打鼾，那我让他睡得更安静一些，更沉一些，不是更好吗？反倒是禁止了呀。对，禁止。因为这个打鼾，他们说嘛，它肌肉松弛、肌肉放松以后，气道狭窄，造成打鼾。这种镇静跟安眠药呢，它是抑制呼吸中枢，它能够使得肌肉更加放松。所以说它会加重这种打鼾这种症状。所以说。在睡前打鼾的病人禁止服用镇静跟安眠药。这真跟我的理解相反，我还以为他打鼾那就睡不好，让他吃点安眠药可能睡得更好。那整相反了。对，而且他这个呼吸更加浅，更加表浅。像这个饮酒，为什么要禁酒呢？也是这种情况。对，这个酒也是麻醉的，麻醉以后它也是导致这个肌肉松弛，肌肉松弛影响加重这种打鼾。明白了。可是。睡眠不就是让肌肉松弛吗？你老不让我松弛，我就想睡得完全放松吗？因为鼾症的病人他肌肉松弛，他的咽喉部有问题了软组织肿大了、肥大了，导致他气道狭窄。如果你要再松弛，它更容易堵。它不是正常的，对，不是正常的这种松弛。你要正常，如果你咽喉部没有，我们正常人的话，晚上睡觉肯定也是松弛，但它不会把气道给堵上。所以说所以说不能够就是让它再松弛的话，那就更加重了鼾症了。打鼾是最常见的一种睡眠呼吸障碍，患者是由于夜间睡眠过程中频繁发生呼吸的暂时停止或通气不足，造成夜间缺氧、睡眠结构紊乱等一系列病理改变，对人体多个系统造成损害。因此，做好预防工作是至关重要的。日常生活中应控制好体重，睡眠时枕头不宜过高，并尽量采取侧卧睡姿。打鼾严重者，床垫不宜过软，最好睡硬板床，且睡觉前禁止服用镇静、安眠等药物。刚才我们说到了就是治疗的方式，比如说手术，对有些立竿见影，对有一些不见得是适用的哈。那您说像您临床当中针灸有用吗？针灸的话，我们在尝试治疗过，但是呢，效果也不是太明显的。对有一部分人，他可能就是说对你的其他一些症状，比方说这个一些血压的问题，或者一些这个心脏有问题，或者肺部的功能问题啊，我们可以就是通过可能缓解一下。你说他已经局部的已经有一些那种肿肥大的这种情况，我们可能针灸的话
可能效果相对来不是太。我们只针对它其他的方面。你说这个女性的，她面色萎黄啊，皮肤粗糙，我们可以在针对这一方面可以进行给她治疗，给她进行调理，调理内分泌，如果她内分泌改善，就是分泌改善了，那有可能对她的打鼾呢能够减轻。这方面没有专门的做这方面的。不是还可以带那个呼吸机吗？可以带呼吸机，如果严重的话。如果手术或者药物不起作用，它可以带呼吸机。呼吸机上是比较安全的。就是我认识一位就是年轻的小伙子，他就是打鼾比较严重，然后他出差都得带着这个呼吸机，因为他怕发生意外。对，带呼吸机还是比较安全的，而且对这个改善这个通气还是比较明显的。这种呢需要防范，因为确实比较严重了。预防这个呼吸暂停的这个现象，危及生命。那我们聊了这么半天，我们还是对，请您真是善解人意呀！啊，吃一个地三鲜。地三鲜，好嘞。这是地三鲜要用到的食材：土豆、茄子、扁豆和西红柿。这个茄子呢是用的那种比较嫩的长茄子。调料呢有这个干淀粉、白胡椒，这个是醋，还有糖、盐、水淀粉、葱和蒜。家里边想吃姜的话，也可以放一点姜。这个呢是生抽，这个是料酒。操作的过程呢是这样的。先要把这个食材呢给它处理一下，也就是炸一下。炸呢要分一下先后顺序，先炸土豆和扁豆，然后呢再炸茄子。油温呢到40%左右的热就差不多了。把土豆放到锅里之后呢，再马上把扁豆也放进去。好，现在呢，你看这个土豆呢炸得差不多了，我们把它捞出来。捞的时候油要控得干净一些。茄子放进去之前呢，上边呢要撒一点干淀粉。就趁着刚才这个锅，把这个茄子再放进去炸一下。然后在烹调这个地三鲜的时候，以咱们这几种食材呢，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一个问题，就是一定要让食材熟透。比方说这个扁豆如果不熟透的话，那么可能会引起中毒的问题。那么土豆的话呢，去皮发芽的土豆呢绝对不能用。高温的话呢，可以把这个土豆皮里边可能存在的少量的龙葵素呢也给破坏掉。所以呢，咱们之前预先炸，然后之后包括这些烹调呢，都是让它既安全又美味。炸到这个程度呢，就差不多了。我们就用刚才的油，因为是刚刚用过的，所以呢问题不大，一点点就可以了。把这个葱姜蒜给它放进去煸一下，因为我们俩呢不太爱吃姜，所以今天呢没放姜。大家呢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选择一下。煸出香味之后，就直接在锅里边调一下。再放一点生抽。对。然后呢，再来一点醋。这个时候呢，火一定要小。要来一点料酒。也是为了提鲜。再一点呢，再一下呢，如果喜欢甜口的呢，就稍微加一点糖。再有。加一点盐，盐不用太多，因为刚才这个生抽里边已经有盐了。再加一点白胡椒，然后呢，再把水淀粉放进去一些，都把这个汁儿在锅里边做熟了之后，再把
已经炸过的这些蔬菜，给它放进去，然后迅速的煸炒，等到快出锅的时候，再把西红柿给我倒一下，倒进来。哎，西红柿呢也是为了增加它的营养，更为了调色。你看，这样一盘五颜六色的地三鲜就大功告成了。地三鲜，食材：土豆、茄子、扁豆、西红柿。调料：白胡椒粉、盐、糖、干淀粉、水淀粉、醋、生抽、料酒、葱、蒜。做法：一、锅里放油，油温稍微升高后，先倒入土豆，再放入扁豆，炸一下后捞起备用。二、在茄子上撒一些干淀粉，再将茄子倒入油锅中炸至变色后捞起。三、锅热后再倒些油，然后倒入葱、蒜煸炒香，并加上生抽、醋、料酒、糖、盐、白胡椒粉以及水淀粉调成汁。四、最后放入炸好的蔬菜及西红柿，翻炒均匀即可出锅。这地三鲜，这闻着就特别香，真的是很鲜。好，我们准备吃了。非常感谢可口可乐对本节目的特约赞助，也感谢您的收看，再见。养生笔记：打鼾分为3种，第一种是人在入睡时呼吸声均匀，偶尔出现轻微鼾声，一般来说响度在60分贝以下，对身体没有什么太大影响。劳累、睡姿不当都有可能引起这种鼾声，只需适度加强锻炼，注意饮食即可。第二种被称之为鼾症，声响超过60分贝，甚至达到70至80分贝，不仅会影响他人休息，还会妨碍我们正常呼吸时的气体交换，且这类患者中约有5%的人会出现呼吸暂停的现象。第三种在医学上被称为阻塞性的呼吸暂停综合症，患者在睡眠时会多次出现长时间的憋气症状，非常危险，所以应及时就诊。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